据新华网3月2日报道，美国2022年中期选举3月1日以人口和面积第二大州德克萨斯州的预选拉开帷幕。1日晚，德州现任的共和党籍州长格雷格·阿伯特和曾在2020年大选中角逐过民主党总统候选人的贝托·奥罗克，分别在本党州长预选中轻松胜出。分析人士普遍认为，由于此次预选是今年中期选举的第一场预选，德州两党竞选人的上述策略或将显著影响美国其余49州的两党选战布局。此次预选也是相关选举规则改变后的首次州级选举，新规则对选举的影响备受关注，尤其是国会选区的重新划分，其次是新的投票权规则。据报道，此次德州预选中还有2个具有风向标意义的点值得关注。一是选民的关注焦点，德州两党竞选人在预选阶段的竞选宣言并未把重点放在堕胎禁令、投票权等引发强烈争议的新立法上，而是聚焦经济、疫情、移民、教育、医保等老话题。这反映出德州乃至全美基层选民最为关心的其实还是民生问题。二是特朗普因素，共和党籍前总统特朗普虽已下台1年多，但迄今仍是美国政治中绕不开的重要因素。此次德州预选为美国朝野评估特朗普在中期选举中的影响力提供了重要线索。今年德州共和党国会议员竞选人中不乏特朗普拥趸，其竞选宣传的一个卖点就是攻击党内竞争对手只是名义上的共和党人。在2020年大选和国会山骚乱事件中对特朗普不忠，德州检察长的共和党预选也因特朗普因素尤其受到关注。现任州检察长肯·帕克斯顿以反建制自居，获特朗普强力支持，而其竞争对手则是来自布什家族的乔治 ·P. 布什。两人在1日的预选中相持不下，将在5月24日再度角逐，以决定州检察长共和党候选人人选。分析人士指出，美国选民最关注的是民生，而美国政客却在选举中陷入党派和左右之争不可自拔，这只能让美国社会更加分裂，民生问题难以得到解决。